哦，那我们可以看到6月14号有2架分别涂装巴基斯坦、阿富汗国籍专机降落在北京的首都机场，在大陆的斡旋下签订了和解协议。好，大陆呢软硬兼施啊，那巴基斯坦双重的压力，那这当中还有什么样的意义呢？包含了大使级的关系跟经济走廊突破，还有美印的策略挫败，国际调解院大陆方案，我们可以看到，在阿巴和解前10天，5月30号，当时呢，大家也关注，我们也讨论到了国际调解院成立公约在香港签署，有33国成为创始成员国。王毅就明确的表示，这项机制会填补国际的调解零空白。请教将军。那我们这一次巴基斯坦的，我们想说的他的陆军参谋总长过去到美国去访问。我想它有2重意义。第一个，巴基斯坦呢，它有70架 F-16战机，这一次印巴空战并没用到这个70架，它这个 Block 5、Block 15、Block 2栋的 F-16算老一批的。我判断呢，这一次去也是向美国来提 F-16升级。那这70架的 F-16的在巴基斯坦的那个零组件、系统件都算是老旧了。那现在川普上了当美国总统之后，他需要大家多买美国的军火，让美国方，刚好这70架我要升级，又送个小礼包过去，那是这样子啊。那这个对川普来看，那个不但我认为不但是要 block 这些 block 动15、2栋的这 F-16升级之外，可能还要买其他的因为巴基斯坦以前跟中国大陆关系不好的时候，用的是美制系统。那现在刚好川普上来的时候，他也提升预算，多向美国再买一点。除了 F-16升级之外，可能还买其他。我认为，因为他是什么？他是参谋总长带过去。第二个，他也要知道，在上一任美国总统拜登的时候，从阿富汗撤军。那从阿富汗撤军，大家知道阿富汗的撤军那时候打伊斯兰国，那伊斯兰国他要从阿富汗撤军，但是打伊斯兰国有很多的阿富汗的这些伊斯兰国跑到这个巴基斯坦，巴基斯坦嘛把他不要过来。是这样子，他帮助美国了，因为美国在阿富汗打了8年了，都打久攻不下，算了，朝就收掉了，不再打了，没有意义了，打也剿不灭，因为阿富汗都是那种山脉地形啊，高原地形，那怎么通躲在里面？做了很多那个我们讲的简易的那个爆材，那一碰到炸到人他路边一个东西就炸到人那美军有如惊弓之鸟，因为这个也是不对称在作战。他每次搞那些爆材在那个路上，在回去的路上，然后就被偷袭，所以到最后算了。这个伊斯兰国，美国也久攻不下，那从阿富汗没想到甘尼政权甘尼总统跑掉了，阿富汗这政府军马上溃散。那现在伊斯兰国整个把就我们讲的阿富汗整个占下来了。但是我们现在回过头来看，那巴基斯坦也当初在美国在阿富汗的这方面的伊斯兰国作战的当中，巴基斯坦有帮过忙。那现在的话，是不是利用这些时间，利用这个巴基斯坦到美国访问的，刚好也谢谢人家一下嘛。你要谢谢人家当初的时候，那个巴基斯坦有帮美国在阿富汗战争也效了多少也有效1倍之力，是这个样。然后现在呢，那中国大陆刚好你这个阿富汗伊斯兰国也向了那个中国大陆示好，那个巴基斯坦是中国大陆的巴铁，它两个不是不搭嘎现在2个撮合在一起。你们2个各自不要再有一些这种下戏。当初我们也知道，中国大陆也把伊朗跟沙烏地阿拉伯也撮合在一起，什叶派跟逊尼派撮合在一起，现在也把阿富汗跟巴基斯坦撮合在一起，所以中国大陆都在这个地方做撮合，在区域上达成和解，这样久了之后，中国大陆就变成区域性的老大了。是。好，现在就是可以看到这个态势是这样子。那同时呢，为什么大家跟这个美国好这一次呢有这么多我们可以看到大家好像有点要选边站，主要就是关税的部分嘛。其实请教蔡委员，看到当时对等关税一出来，越南动作很快，
好，那现在可以看到，路透社报道，美国明确要求越南减少对美出口产品中使用大陆制造零件的比例，并且要推动供应链的本地化。讨好美国主动提出了零关税的协议，批准川普在越南15亿美元的项目，要召集企业开会，加速供应链国产化。越南呢，现在走的就是一个两头讨好的策略。好，但是呢，接下来他们真的能够获得他们的好处吗？不，这个每一个国家的经济状况是这样。比如说我越南我从大陆搬来了很多做鞋子的，比如说 Nike 的。可是我的材料统统从中国大陆进啊，我不可能一下子有一个完整产业链啊，一定是先最后端的组装厂在越南做，然后出口到美国去。那美国当然不希望它里面含有的中国的材料太多，因为表示附加价值就中国赚了一大笔嘛。对。那美国为了要抵制中国的制造业，他就会要求越南提高你的国产物品的比例，你卖到我这边来，我才给你比较低的关税嘛。所以在这种谈判底下，越南就有这个需要，逐渐要把它的材料跟零组件的供应链要慢慢建立起来。可是慢慢建立起来，你要找谁来投资？你还是要找中国大陆来投资啊。只是有组装厂，中国大陆零件厂也来，什么材料厂也来了，因为你本地就没有这个资源啊，那也不是钱不钱的问题，你做每一样的产业都要有一定的工程人员，一定的经营管理人员，不只是劳工还有资金在后面撑着啊。你越南没那么多资金啊，对，所以变成越南要翻过来，回过头来要跑去跟中国大陆，拜托啊，我在做鞋子那有没有做鞋带的也过来？有没有打钉的也过来？变得很细。对，做鞋底的也过来，那就变成中国大陆很多要搬到越南去了。那对中国大陆来讲当然就会有失业的压力。所以要不断有新的产业更高的产业来吸收可能因此而多出来的那个劳动力嘛。那中国大陆会因此而失业率稍微比较高一点，但是只要有足够新产业进来，影响就不大了。这也是美国的想法，但美国这个想法，我觉得意义不大。偷偷告诉大家，我最近发现了新法宝 Royal Face 逆时奇迹系列，它有活肤露、全效精华，还有精华霜。尤其我皮肤比较偏干，所以我非常的注重保湿。保湿做得好，肌肤自然烹润。提亮肤色更年轻。抚平皱纹，超有感，而且气色变好，用心保养，每天都更美一点。美吧？